大学里面，当时我自己也很喜欢这些东西，就是有一次碰到一个大学生，他当时在那个学校的操场里面玩那个卡摩，是算是我第一次接触到的。就天天屁颠这样跟到他后面，然后我父母就看我特别感兴趣，然后就给我买了一套航模的设备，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接触到的。像我这种就飞行爱好者，就是会自己手工制作模型的话，成就感最高的时候就是在模型飞起来的时候，制作的是相对比较成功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正常降落，那就是属于是相当成功、很完美的一个作品了。我现在比较想去完成一些事情，就比如说，我之前做过那个地表飞行器嘛，就是人可以坐上去开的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就是说自己设计制造一台飞机，然后自己开着它去环游中国。